弟弟在这里吃薯片，有两个馋鬼，都在流口水了，都在流口水，整个地板都是的，都是他的口水。嗯，天花板呢？没有流，天花板没有流。要不要给他名片喽？天花板在这里，因为你给他的话，他吃一片，他会一直吃，他会一直不走了。朵拉太厚脸皮了，就静静坐在这儿。地板上全部都是他们两个的口水。Later。 嗯，他把头放上来。他的口水把你的裤子弄湿了，看到没有？他要趴下了。两个都想吃。对呀、啊。